葱花饼首先准备上5杯黑面粉、5克泡打粉、5克盐，倒在面粉里面，再准备上5克白糖、5克的酵母，用300克的水把酵母和白糖融化，少量多次的加水。来，把面打成面絮子，把面揉成面团，揉的不粘手，把面醒5分钟。将醒好的面再揉上一遍，把这个面揉均匀。揉均匀以后，完成面团，再把面醒5分钟。将醒好的面撒上面粉，开始用个擀面杖，这个面擀半厘米厚就可以了。再给面上倒上油手，把这个油手涂抹均匀，撒上小葱，用刀水面这块理一下，然后开始卷，然后把底部卷紧，给面上沾上水，再沾上芝麻，再让这个面再醒上5分钟。用个擀面杖开始擀葱花饼，把葱花饼擀好，放在煎饼铛里面，开始摞，一边摞至金黄，给里面倒入少许的水分，盖上盖子。水分现在已经干了，给上面刷层油，翻个面，摞另外一边。葱花饼好了，看效果，色泽金黄，葱香浓郁的葱花饼好了，全清。